我只是半夜和妹妹对视了3秒，让我没想到的是，她竟然有着双重人格。表面乖巧惹人怜爱的她，背地里竟是疯批病娇。此刻凌晨2点半，她突然双手捧起我的脸蛋，哥哥，爱我吧！我惊得和你第2个表情包一样，顿时后退一步。这还是我认识的那个哭包小妹妹吗？虽然我有些心动，但我只是一个穿到救赎文中的沸羊羊男配。只有成功救赎童年悲惨的女主，我才能回到原来的世界。为了完成任务，我假意和她拉近关系，实则是将她从病娇培养成大家闺秀。后来男主出现，我的任务成功完成，我骗他说去给他买城北的桂花糕，一走了之。可没曾想，2年后我受邀回国，刚下飞机就被人绑进了车里，终于抓到你们了。他的声音里透着疯狂。2年了，我的桂花糕呢，哥哥？有人在敲门，我睁开眼，人却还在刚刚的梦里缓不过来。柳如烟推门进来了，怎么还没醒？是昨晚没休息好吗？我下意识捉紧了被子，冷声道：你怎么直接进来了？少女的动作一顿，抱歉，我现在出去。她眉眼弯弯，留下了一杯热牛奶，而我揉着脑袋下床，毫不犹豫地把牛奶倒进了洗手池，而牛奶质地粘稠，迟迟流不下去。15岁的柳如烟已经很会伪装，这时候的她最喜欢用人是她新研究的药，这是本豪门救赎文。柳如烟作为女主，从小被父母打骂，童年悲惨，导致性格疯批，表面上却乖巧听话。而我是柳家的养子，她没有血缘关系的兄长。长大后见面，被安排住在一起照顾她。第1次见面，她就给我准备了花，可当夜花里就钻出来一条蛇，哪儿抓的蛇？早餐桌上，我像闲聊似的问出了这句。柳如烟神色不变，姿态坦然。哥哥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他比我小4岁，身材娇小，说这话时眨了眨眼，十分无辜。我笑了，起身去厨房端来了一锅汤。也是，你还小，这是我今早炖的汤，给你补补。说着就给他盛了一碗。谢谢哥哥。柳如烟笑得很乖，白皮肤桃花眼，俏鼻樱唇，五官还没长开就已经极其好看。因为学习的缘故，有很浅的近视，偶尔会戴一副银丝眼镜。我看着他喝了一勺汤，忽地笑了，眼睛很适合你。他一顿，哥哥是在夸我吗？我收了笑，显得你很乖。柳如烟，问你个问题，毒蛇炖的汤有毒吗？下一秒，他就打翻了手里的汤碗，冒着热气的汤洒了一地，有些许溅在了他身上。我故作惊讶，怎么这么不小心？身上有没有被烫到？没有。柳如烟咬着唇，貌似在忍耐着什么。谢谢，我去换个衣服，你自己吃吧。然后就气冲冲地上了楼。我坐在餐桌前，漫不经心地拨弄汤勺，果然还小，藏不住事儿，喜欢研究药，怎么连毒蛇炖汤没有毒都不知道？我跟柳如烟的学校离得很近，我是 A 大，她是 A 大附中，因此我们通常都是一起去学校。快过来，你要迟到了。我在车上对她招手，柳如烟面上的不爽一闪而过，又变回那副乖巧无害的样子。我们坐在后座，司机早就升起了挡板，看不见后面的情况。我余光瞥见柳如烟唇边消失的笑，嘴角不由得勾了勾。柳如烟，我忽地将头向她偏了偏，低声道：你还是学艺不精。她的唇线抿得很直，大概是在想我为什么能知道她的真面目。我摸出一个蛇形胸针丢进她手里，笑了，你还小，藏不住尾巴的。我是在跟柳如烟见面的前一天觉醒，通过梦境我看见了所有剧情。因为是救赎文，柳如烟从小被打骂虐待，童年悲惨，欺负我，各种挑衅都是标配。在遇见男主前，她会把这个家闹得天翻地覆，直到男主识破她的伪装，救赎她。但不凑巧，我就是当代家长，什么疯批精神病，通通按照不听话来处理。小孩子心情老不好，多半是装的，打一顿就好了。第2天，柳如烟看我的眼神就变了，像原本蛰伏的蛇，对着猎物开始谨慎观察，准备出击。来吃饭。我依旧笑得温和。如烟，昨天那个汤太意外了，我决定以后还是不下厨了。别这么警惕地看着我，你不怕蛇？他冷哼了声，坐下吧。我还是盯着他笑，我什么都不怕，真的。柳如烟脸上没什么表情，那我就一个一个试，看你怕什么。好啊，我垂眸，忽地说了段毫不相干的话。我在孤儿院的时候，床上别说蛇，蜈蚣、蟑螂、鼻涕虫什么的都司空见惯。你们家对我很好，我很久没见过虫子了。正好，你让我看看我还怕不怕他们吧。柳先生和柳夫人都很忙，他们2人是家族联姻，一个屋檐下，2颗离得很远的心，都以自己利益为先。柳如烟是他们为数不多的共同利益，而我是他们觉得放心可以照顾他的那个人。因此，我接到柳如烟班主任的电话时，一点也不惊讶。喂，是柳如烟的哥哥吗？让我惊讶的是班主任的语重心长，这孩子把同班同学打进医院了，惊动了领导，会被处分。老实说，柳如烟是个很会装的姑娘，从小到大都是3好学生，老师同学都赞不绝口，类似于温文尔雅、成熟稳重之类的。就算这小毒蛇是实在看不惯谁，给谁下了长疹子的毒，也从来没有被人发现过。但这次性质不一样，你为什么殴打同学？办公室里只站了一个柳如烟，那个被他打的同学已经被送到了医院。我看见他的照片，鼻青脸肿，身上更是可怕。从小被暴力教育长大的少女，练了一手好散打，这些伤一看就是下死手打的。班主任一猛拍桌子，你知不知道你下手再重一点，就打出人命了？柳如烟一动不动，只是面无表情地瞟了我们一眼，那个眼神莫名让人不寒而栗，是我从没见过的样子。班主任还要继续发火，可就是下一秒，我站了起来，动作比脑子快。老师，让我跟如烟单独说话吧，这其中一定有误会。我们如烟不是那么暴力的女孩子，你为什么要打人？这是我第3次问她这个问题。柳如烟还是不说话，颇为冷酷地转头看外面，无效沟通。我被这叛逆少女气得要死，不说是吧？那爱咋咋的，我走了，你最好能从你爸妈手里活着回来。柳家父母对她极其严厉，常年第一都是最基本的，更别说遵纪守法，一点不顺心的就会把柳如烟打个半死，毫不手软。我扶着额头心里默念，她怎么还没被打服？你担心我？柳如烟忽然说话了，抬头盯着我，
我，样子很乖。你不应该巴不得我去死吗？我愣了愣，话虽如此，但他终究还是只有15岁，从小经历这种教育，能装成好学生就不错了。真巴不得你去死的话，我早就告诉你爸妈了。我叹了口气，况且你也没继续往我屋子里丢毒虫了。第二天，我带着柳如烟又去了一趟学校，班主任火气未消，还牵连到了我身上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柳如烟道不道歉，他爸妈呢？怎么老是你来？你管什么用？那个同学现在都还在医院里输液呢。柳如烟的手陡然捏成了拳，我察觉到，去牵住他的手，安抚性的摸了摸，也没察觉他整个人僵了僵。老师，您该庆幸他现在是在输液。我面上在笑，手里却推过去一个 U 盘，不然是我的话，我或许会将这位同学打得半身不遂。U 盘里是当天目睹全程的女同学录下来的录音。放学后，柳如烟留下来做值日，被那个同学找麻烦，又假清高，今天舍得自己打扫卫生。我们还说呢，你这个没爹没娘的东西，生下来就是被卫生工具打的命吧？柳家夫妇低调，不仅不送柳如烟去私立学校，还从未露过面，给她穿的衣服也很旧，制定任务也非常严格，完成不了就是一顿打。久而久之，学校里就传她没有父母，打是柳如烟的逆鳞。最后班主任的脸色一阵红一阵绿，而我只是牵着柳如烟的手，冷冷放话：我要求您，还有那位同学和他的家长，都公开向柳如烟道歉。别怪我没提醒您，我们柳家有钱低调，但是记仇。陈泽，柳如烟敲了门，我头也没回，进来，有事吗？他手里拿着几只还带着露水的白玫瑰，有些支支吾吾。花园里的玫瑰开了，我给你捡了一些插房间花瓶里。我挑眉，回身看她，小姑娘把花放进了花瓶里，白色的花很是好看，怎么不叫我哥哥了？我忽然开口，刚来的时候你可是一口一个哥哥呢。柳如烟的样子很不知所措，我又笑，而且今天的花里怎么不藏毒蛇？少残害花园里的蛇了，蛇整天被你折腾的也挺可怜的。少女没学过道歉，房间里的新换的玫瑰，餐桌上热腾腾的牛奶，甚至还有包里莫名其妙多出来的一张黑卡，你自己收着。我把黑卡丢在桌上，你爸妈就只给了你，莫名其妙出现在我身上，他们看见了怎么想？柳如烟微微抬头看我，抿了抿唇，样子很乖。我叹了口气，我又没记你之前的仇，我也没说我在道歉。青春期的小姑娘一贯心口不一，说这话时有些结巴，傲娇的可爱。说完，她又留下一句：你不买些好看的衣服，都不像大学生。我哭笑不得。于是当天下午，我去了一趟商场，只是在买的差不多了时，忽然有人拍了拍我的肩，那是一个俊秀的男人，不惊艳却让人莫名离不开眼。你好，他的笑里带着打量。男配先生，请问我的女主被你教养的怎么样？还给你。我带着一大堆袋子回到家，把黑卡丢到书桌上。柳如烟没接，反而是抬头看了眼我身后的账本。你一个男大学生逛街也这么能买吗？我挑眉，你心疼钱了没？他一开眼，语气忽地变低，你没带保镖，拿不下，可以带个人帮你拿。你怎么知道我没带保镖？柳如烟话语一顿，我没忍住，笑着揉了揉他的头。那下次你买东西带我去帮你拿。少女脸一红，偏开头，生硬道：下次再说。柳如烟其实只是个小孩子，有人好好爱着的小孩，最坏能坏到哪去呢？第二天接到了班主任的电话，知道柳如烟的真实身份后，他明显客气了很多。之前的误会我已经向那位同学的家长解释过了，协商过后，我们决定在今天的升旗仪式上向柳如烟同学公开道歉。您有空来带柳先生、柳夫人看吗？彼时的柳如烟正在我旁边不屑地听着，我笑了笑，好，我来。他对你这么客气，你那天给他的 U 盘里是不是还有东西？他问我，慢腾腾地把手机放下，叹了口气，真聪明啊，小如烟，你们班主任那个势利眼，以前怕是没少给你吃苦头，所以我还找到了他私自收家长红包的证据，一起备份在了 U 盘里，算是威胁他。柳如烟大概沉默了有半分钟，就在我以为他不会说话时，侧脸忽然传来了温热的触感，知道了，他像是报复我刚刚摸他脑袋一样，故意掐了一把我的脸，别老是叫我小如烟。升旗仪式上，我跟柳如烟站在最前面，她穿着我买的新裙子，整个人干净好看，十分惊艳，又透着一股子清冷。台上的是那个同学，正在念给他的道歉，念完了还要鞠躬，好像柳如烟是哪个了不起的领导，沾了你的光，未来的刘总。我低声打趣道。柳如烟不说话，手却不安分地扯了把我的卫衣一角，不知怎地，我心头漏了一拍，下意识往台下看，这一看不要紧，没有同学注意到我们，却有别的人。害那天商场里碰见的男主正挺直地站在最边上，他笑了笑，比着口型，陈泽做得很好，然后转身就走。日子就这么不平不淡地过着。柳如烟像每个高中的孩子一样，没什么假期，在家写作业会到很晚，偶尔我又会发现他偷偷溜去他配药的地下室捣鼓，在做什么危害社会公共安全的事，小心我让警察叔叔把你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都收走。我把柳如烟堵在门口威胁，这时候的他已经快要成年，个子却才到我胸口，垂着眼睛不看我，没有一点认错的态度。我错了，嘴上很认真，手却不知道什么时候扯住了我的衣角。说什么呢？我莫名身子有些僵，听不见。柳如烟便乖乖地凑过来复述一遍，距离一下拉近，她的眼睛直勾勾地盯着我，摘了眼镜，像带了某种刻意的意味。下一秒，她突然把我拽了过去，哥哥，我好想欺负你呢。看着她拉丝的眼神，我的脸一下子红了起来。柳如烟先是捏了一下我的下巴，然后双手放在我脸上，哥哥，爱我吧。